来到最炎热的时节，不知道大家是否和我一样想吃健康又清爽的料理。那之前在 YouTube 啊已经和大家分享一系列的夏日健康餐，那今天呢美也要再度使用我私下非常喜爱的光泉优酪，教大家做简单又美味适合夏日的四款料理。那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四款料理呢有三个特点。第一个，提升蛋白质的比例。为什么要提升蛋白质比例呢？尤其是对有在运动健身习惯的朋友，每一天去意识到有没有摄取到足够的蛋白质是非常重要的，否则你辛苦锻炼的肌肉可能会是白费的。所以我在餐盘中会刻意的去提高我的蛋白质比例，也会有助于稳定血糖的作用哦。再来第二点，就是这四款料理的设计呢是相对的低热量，所以我会使用鸡胸肉啊还有虾仁等等相对低卡路里的食材，让你在吃的同时呢你不会害怕热量，所以是非常适合想要减脂瘦身的朋友。另外一个很多人不知道的点，就是用优酪来腌制肉类，让肉类还有海鲜都意外的软嫩哦。而且啊，我个人常常会使用优酪来取代像是美乃滋等高热量酱汁，也有助于降低卡路里哦。私下还蛮喜欢使用光泉优酪的，因为我发现它的口感还有它的乳香味特别的浓郁还有黏腻，而且在成分上面呢它是蛮单纯的，它标榜不用任何的人工的添加物还有香料等等。我个人很常买的原因当然也是因为食材的易取得性还蛮高的，在我家附近的全联就有卖。那它现在有一般的500克的，然后它还有家庭号增量版900克。那我们废话不多说，跟着妹一起开始料理吧。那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第一道料理是咖喱优酪鸡胸藜麦毛豆沙拉丸。那准备的食材有鸡胸一片、南瓜、洋葱、煮熟藜麦、毛豆、大番茄一颗、玉米以及沙拉叶。那第一个步骤，鸡胸切成条状之后，以盐、胡椒、光泉优酪一匙、咖喱粉、意式香料红椒粉、一些蒜末、一些柠檬汁腌制1到2个小时以上。可以隔夜腌制哦。那等待同时，洋葱切丝，南瓜切成薄片状，烤箱预热180度，并将我们的蔬菜摆在铝箔纸上面，撒一点盐胡椒香料粉调味，摆上刚刚腌制好的鸡胸肉片，淋上一些橄榄油，烤箱大约烘烤个20分钟以上。那等待同时呢，毛豆去壳并水煮大约3分钟的时间，把番茄去籽切成小丁，在小碗中混合我们的橄榄油、巴萨米克醋、一点柠檬汁，作为待会的沙拉酱汁。毛豆好了，用优酪腌制的鸡胸非常的软嫩，太好吃了。接着摆盘，在沙拉叶上面摆上烤好的蔬菜、南瓜、番茄丁、玉米粒、煮熟的藜麦，摆上鸡胸片，别忘了加上一些毛豆，淋上刚刚弄好的沙拉酱汁，完成。那第二道料理是煎虾仁佐芥末优酪蛋酱三明治。准备的食材有虾仁、蛋一颗、小黄瓜、全麦面包、光泉优酪一大匙、黄芥末、盐、胡椒、蜂蜜和柠檬汁。那虾仁洗净并擦拭干净之后，挖背去掉肠泥，在小碗中加入盐、胡椒、红椒粉、香料、一些蒜末、柠檬汁、一匙的橄榄油，腌制大约10到15分钟以上。腌制完成之后，以平底锅中火相煎，煎虾仁至两面呈完美的金黄色，并确认熟了之后就可以盛起咯。接着来制作芥末优酪蛋酱，首先先把蛋水煮约10分钟，并将蛋白蛋黄切碎备用，在碗中加入1大匙的光泉优酪、黄芥末一匙、一点蜂蜜、一些柠檬汁、水煮蛋碎，还有盐胡椒、
均匀的用小汤匙拌匀，接着将小黄瓜切成薄片，摆盘在全麦吐司上面摆上小黄瓜，刚制作好的芥末优酪蛋酱，以及可口的煎虾仁，完成清爽的高蛋白轻食午餐。下一道料理是夏日风的鲔鱼优酪笔管面沙拉，准备的食材有鲔鱼罐头、四季豆、番茄、紫洋葱、黑橄榄、一大匙的光泉优酪蛋一颗，以及笔管面。那笔管面我们会先煮8到10分钟之后，确认熟了就可以捞起，并在大碗中加一些橄榄油，这样子面条就不会粘起来哦。那四季豆我们去头尾切成小段，水煮约3分钟。那等待同时呢，我们的紫洋葱切碎，大番茄也去籽切成条状并切丁，黑橄榄也是切成碎状。四季豆好了，接着我们就可以准备我们的酱料的部分。首先呢，我们先在碗中加入一大匙的光泉优酪，加入鲔鱼罐头、水煮蛋碎、盐、胡椒、柠檬汁，均匀的拌匀。加入洋葱、番茄、黑橄榄，以及我们的四季豆，再次均匀的拌匀。在碗中混合笔管面以及鲔鱼优酪酱，完成美味有饱足感的料理。最后一道料理是香蕉优酪巧克力马芬，是无加糖无加面粉的版本哦。准备的食材有熟化的香蕉2条、一大匙光泉优酪、黑巧克力、燕麦30克。那首先呢，我们先将香蕉切成片状，这是作为待会的装饰用。那其他的香蕉加在大碗中，用叉子压成泥，并加入一大匙的光泉优酪，均匀的混匀。接着将我们的燕麦片打成粉状，加入我们的香蕉泥，均匀的混合。接着加上巧克力碎片，你可以用刀子切碎，或者是用手剥碎。然后一些核桃、杏仁，随你喜爱，均匀的混合。接着将混料加入我们的烤模，可以摆上一些香蕉片，还有一些杏仁、巧克力碎作为装饰。烤箱180度，大约烘烤个25分钟左右就完成咯。热腾腾出炉，美味健康的甜点马芬完成。用优格腌制的鸡胸肉，这是我觉得最好吃的腌制鸡胸肉的方法。这个虾子有点爆裂。那虾子配这款芥末优格酱超搭的。接下来是凉拌的鲔鱼笔管沙拉。那当然，如果你觉得这个分量太多的话，你可以吃一半，然后甚至可以搭配一些沙拉，增添整体的蔬菜面。嗯，这是一款无加糖的天然马芬。它是偏湿润的口感，咬下一口你可以吃进很多层次的核果粒，那优格的香气呢是增添它滑顺的口感。那这次妹在料理中所使用的是光泉顶级鲜奶优酪500克，那除了500克之外，还有大容量900克，非常适合和家庭的成员大家一起享用。好，那优酪的话，我觉得它的用途还蛮
蛮广泛的，就是除了拿来入菜之外，还有很多其他的方法。那我个人是觉得它是我在健身的路上还有减脂的路上很常使用的食材，推荐给大家。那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